家好，我是燕儿，这次为大家带来的是亚非利欧即将上架的新英雄。亚非利欧的定位是 ADC， 是目前我觉得设计上最复杂的角色。他的技能虽然不多，只有 QWR 三招，但是武器的组合非常多，技能会自动升级，后面会再详尽介绍说明他的武器机制。前面有提到他的技能是会自动升级，但是当你升级后还是可以选择升点，提升的并不是技能等级，而是角色属性。可提升的属性有分三种，分别是物攻、攻速、物穿。我推荐的加点顺序为物攻、攻速、物穿，主要是因为物攻可以帮助我们前期吃兵换血，攻速帮助我们在中期上弥补只有攻击力的缺点，而物穿放到最后是因为它是物穿百分比，前中期效益并不大。天赋，标准的 AD 天赋，核心天赋可以考虑选择强攻、征服者或是致命节奏。强攻比较适合线上换血，征服者比较适合打小会战，致命节奏比较适合爆发八加九流。出装的话，核心装我主要会推荐夺魄、攻速鞋、飓风或火炮二折一，然后再来是武警。这套装备主要是让亚非利欧一直使用技能，也不会太缺魔，提供 20% 冷却减免，并且增加爆发的伤害。我觉得这是一套比较适合他的装备。后面还有两件装备的空位，就是要看当前情况选择。对面魔攻多，可以考虑出摩提斯；对面控场多，可以选择水银；对面物攻多，可以选择 GA， 如此类推，选出对当前最好的装备。武器机制，亚非利欧有五把不同的武器，武器顺位为月影步枪、月镰枪刃、月陨重炮、炽夜月焰、乐曲终章。每把武器都会有50发子弹，使用完50发子弹后会自动更换主手到下一把顺位的武器，每次只能使用一把武器当主手，一把武器当副手，所以你每次只能装备2把武器，而你可以使用 W 让主手副手武器互换。玩家可以在角色血条的右边看到当前的武器，可以在技能条的中上方看到下一把顺位的武器。那我就为大家一一介绍每一把武器以及技能的组合。月影步枪获得100攻击距离，被击中的目标会附加一个月影步枪的印记，可以无视距离使用副手攻击，并引爆印记造成额外的伤害，附带一下副武器攻击特效。被击中的目标会附加一个月影步枪印记，可以无视距离使用主手引爆印记造成额外伤害，类似月影步枪的主手 Q。 月镰枪刃，每次攻击回复伤害百分比血量，获得移动速度并攻击最近的敌人6次，英雄优先，每一次攻击都会附带副武器攻击特效，每次特效命中回复伤害百分比血量，与月镰枪刃的普攻特效相同。月陨重炮，为目标附加 30% 缓速效果，消除敌方的缓速效果，定身目标并造成伤害，为目标附加 30% 缓速效果，与月陨重炮普攻特效相同。炽夜月焰，对守名目标造成 110% 伤害的锥形攻击伤害，并对其他目标造成 75% 的伤害。喷出一束火焰，对前方造成伤害，并附加副武器攻击伤害及特效，造成110%伤害的锥形攻击伤害，与炽夜月焰普攻特效相同。
乐曲终章，用飞镖攻击对方，可以用技能去增加飞镖数量。放置一座使用当前副武器的炮塔，附加副武器攻击特效，并对最近的敌人进行射击。每次特效命中附加一个暂时性的飞镖，可以无限叠加。技能机制 Q， 等等的时候自动学习，会消耗主手的10颗子弹，不足10颗也可以使用。使用当前主手武器的技能，并会根据当前副手武器附加不同的效果。主副手的 Q 是独立计算冷却的，所以你可以用完目前主手的 Q 切换武器，再使用一次 Q 的技能。W 互换主副手武器。R 六等的时候自动学习，会向前发出一颗月光炸弹，为范围性伤害，并且会附加当前主手武器的效果。详细的技能介绍在介绍的资讯栏，记得看一下哦。好，这次为大家带来亚非利欧的简单机制介绍，并且附上一些个人的看法。如果大家看完还是看不懂的话，可以等出了再玩个10到20场就懂了。偷偷跟大家说一下，因为这只角色真的太难了，我在前五把几乎是被打成狗，所以大家在玩这只角色的时候可能需要有一点耐心，但我还是非常有耐心的把这篇文章生出来了，所以希望大家可以多多帮我分享按赞，有任何问题也可以询问我哟。然后就是这个然后，我的声音一直都是这样，不要再说我为什么拍影片要装可爱了，我就是这么可爱，你不爽你滚，啵啵。今天的工商时间，脸书搜寻燕儿 ALBEE 咨询组装电脑咯。